刚刚送了一个乘客来到这个乡下，我准备回县城，然后我看到一个美女在唱歌，突然就在想，我可不可以也去蹭个歌唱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在她这个店里面换瓶饮料、换瓶水喝一下，试一下走。好听。心里的人。唱的好好听哦，我都停下车来，那个欣赏一下音乐，不介意吧，美女？可以。我唱歌是不行的哦。唱歌不行，是这样的你是这个店的老板吗？对对对。我叫大白，就是我是一名跑网约车的，然后刚刚送了一个乘客到这个乡下来，就是太热了，我就有个请求，看可不可以就是我看你在唱歌，我也喜欢唱歌嘛，就是我也给你唱首歌，你要觉得好听，换瓶水喝一下可以吗？可以啊，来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想听什么歌？哇！唱你最擅长的歌。唱我擅长的歌。我没有用你这个设备唱过歌曲。咦？哎，我稍微调一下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1 2 3 4 1 2 3。那我就唱首歌曲，姐姐在你这里换瓶水喝，好不好？好好好。姐姐，我就唱这首《留什么给你》，好不好？握个手。那天离开你，留下几个字给你，心若像潮汐，梦若过去的爱就任它去，圆满的结局终究可望不可及，感情要休息，流浪要勇气，还想不想你？很久以来都不敢碰触的问题，每一次都出现在起风的眼里，让不很在乎寂寞的我难过的想哭泣。爱总是还是能很美丽，结束的没道理，想想是很可惜。也许应该多陪你，应该体谅你彷徨的情绪，可是我不填我的心里，不确定的轨迹，明天会在哪里？而我还有什么能够留给你？哇，好好听哦！真的吗？真的好好听哦！来，我的姐姐，我就一瓶水就行了，就一瓶水就行了。不用，这我就换瓶水就行，好不好？换瓶水可以吧？我真的是刚刚被你的歌声吸引住了，知道吗？你是平时自己一个人看这个整个店吗？这么大吗？是你一个人？对。哦，我看你里面这里有一些健身的器材，我们可以方便去看一下吗，姐姐？可以。啊，你是不是平时也会在这健身呐？对。在这个乡里面开个这个批发部，可能就是有的时候还会比较闲一点。对。哦。如果问一下姐姐，你哪一年的？方便说一下不？我82年的。82年。对。那是像92年的，那你猜我多大？你00后呀。